子冒用3张他人身份证，一年购火车票80多张，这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用心？帮忙买票，帮忙接站，这些好心人真的好心吗？春运路上我们该如何防偷防骗？拿电热毯发面引发火灾，电热毯忘拔插头引发店铺火灾，什么样的电热毯才安全？电热毯究竟有哪些使用禁忌？突发腹痛病因竟与吃坚果有关，坚果选购有讲究，小坚果里有哪些大学问？敬请收看本期《放心吧生活》。好生活放心过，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放心吧生活》。还有2天就是大年三十了，今年啊，因为疫情的缘故，国家卫健委倡导大家在工作地过年，尽可能减少人员流动。很多人呢也是积极响应了这样的号召。但是呢，春运的人流减少了，并不代表咱们的疫情防控措施就能松懈。在这里啊，我们也要特别提醒那些在春运期间需要出行的人们，注意提前了解各地的返乡政策，出入车站、机场，千万记得戴好口罩，做好防护。除此之外呢，春运出行啊，还有一件事儿，大家也要特别留心，那就是看好财物，防偷防骗。今天的生活调查，我们就一起来关注这个问题。为了了解到春运期间旅客们容易遭遇到的一些问题，我们首先来到了南昌车站派出所。这里的民警告诉我们啊，前不久他们就盯上了一名奇怪的旅客。之前我们就发现过一个男子周某频繁出入车站，但他却没有这个购票乘车的这个记录。经过调查，我们发现他冒用了3张他人身份证购买车票，已经买了80余次。盗用别人身份证买这么多次票，这个周某究竟用心何在呢？这个疑问啊，直到民警把周某抓获后才解开。后面我们在这个南昌车站出口处将他抓获。经审讯，周某进站以后呢，实际的目的呢，就是为了盗窃。民警告诉我们，春运期间一些旅客会长时间的停留在候车室，所以呢，这里也成为了很多犯罪分子盗窃的多发地。比如这个周某为了盗窃啊，冒用了很多的身份证，而且还自己掏钱买票，真称得上是煞费苦心。那么小偷如此，乘客们的警惕心究竟如何呢？接下来在南昌车站民警的安排下，我们对等车的乘客做了一个小测试。在火车站候车室，我们看到有一位旅客睡着了，他的背包就随手放在身边。记者尝试将他的背包直接拿开，他也没有醒来。随后民警叫醒了这位乘客，并对他做了提醒。人出门旅行啊，这个长途旅行是比较疲劳的，对吧？但是呢，东西要看好，你最起码这个要拴在自己手上。其实像这样的测试呢，在很多火车站都有人做过。我们先来看几个视频。江苏徐州民警在火车站候车室将男子行李全部转移，男子却仍在酣睡。陕西西安民警直接从购票男子背上的背包中拿出物品，男子也全然不觉。山东菏泽测试员在候车大厅直接拿走了一名玩手机旅客的公文包，他也没有发现。这么多旅客对他们的行李丢失全然不知，不禁啊为他们感到担心。大家出门在外还是要长点心。广大旅客在着急赶路的同时，尽量不要选择在车站等公共场所长时间逗留休息，不要一直低头玩手机，还是要提高自身防范意识，以免造成不必要的损失。民警告诉我们，针对春运期间人流量加大的情况，他们还特别加强了警卫力量，而且呢，每天还会派出便衣民警在站内巡逻。你看哈，这个犯罪嫌疑人当时混在旅客当中偷取别人的物品，被我们的便衣民警当场抓获，已经在这里偷东西，已经伸到别人兜里去了。现在我们火车站大部分地方呢，它都有这个视频监控，还有这个探头，
一些有这个小偷小摸的这些违法犯罪嫌疑人呢，自以为聪明，其实他们的行为呢，盗窃行为已经被我们掌握下来，拍摄下来了。民警告诉我们，他们此前呢就根据视频监控发现并抓获了一名偷窃熟睡旅客财物的犯罪分子。除了看管好自己的行李物品，在春运期间大家还要加强防人之心，特别是一些所谓帮忙的热心人。前不久我们接到一名外籍女子的报警，说是跟她同行的在网上认识一名男子盗取了她的这个金银首饰，价值10000多元。后面我们在出口处将这名男子抓获，并返还了被盗的这个财物。据该女子介绍，由于自己对国内的购票方式不太熟悉，所以呢，同行的网友李某就提出为自己来买票。本以为啊，李某是个好人，可是趁自己在车站上个厕所的功夫，李某就带着自己的首饰消失了。原来，这个李某从一开始就是为了骗取女子的信任，偷取财物。旅客在出门旅行过程中要通过正规的渠道购买车票，不要轻信陌生人代为购买车票。另外，在旅行过程中不要将自己的贵重物品及行李交由陌生人代为保管，以免造成不必要的财产损失。在这里呢，我们也要提醒大家，如果您不熟悉网络购票的方法，可以到车站人工售票处进行购票，或者咨询车站的工作人员。如果在短时间内您不方便看管自己的行李物品的话，可以寄存在行李寄存处。还有一些乘客啊，可能在购票乘车的时候都会谨慎小心，可是一到站马上要见到自己亲人的时候就很容易放松警惕。我们来看一则新闻。彭女士在重庆北站下车后，通过电话与前来接自己的家人取得了联系。不久后，一名陌生的男子走到了她的面前。见男子能说出自己家人的名字，彭女士没有怀疑，就跟着他来到停车场。结果一到停车场，男子就开始实施了诈骗，以借钱的名义骗走了彭女士的500元。一个陌生人为什么会知道彭女士家人的姓名，获取她的信任呢？通过监控视频，警方锁定了嫌疑人龚某，并将其抓获。据龚某交代，他专门挑在火车站出站口附近穿着朴素的中老年人下手，而作案的第一步就是偷听。你们这个事儿听到他就是打电话呀，包括有时候他说看见大声音，屏幕大的时候去看见大些，有些有其他名字嘛，有隔壁啊，都讲到喊他的名字。大家出门在外，对于自己和家人的身份信息还是要小心保管，不要轻易的泄露给陌生人。打电话的时候也不要随口把自己的家人的姓名喊出来。钱财不外露，行李啊不离身，有事儿找警察，勿信陌生人。返乡路漫漫，多一份小心才能少一份糟心。最后呢，我们还要再次提醒大家，疫情还没有结束，不论您是留守还是返乡，都要记得减少聚集活动。那为了让大家更方便地享用年夜饭，一些酒店还推出了年夜饭外送服务，将外出聚餐变成了打包美食，让安全与年味儿一起更好地留在家中。让我们一起努力，让春节变得更加平安喜乐。虽然现在已经立春了，但很多地方的天气啊，却还是乍暖还寒。每到入睡前，面对冰冷的被窝，电热毯就成为了很多人的首选。但是关于电热毯的使用安全啊，很多人并不十分了解，甚至啊，还有一些人因为这个电热毯有发热的功能，就生出一些所谓别出心裁的想法，给自己带来了危险。这是安徽亳州某小区发生的火情，大火将房内的物品燃烧殆尽。经过调查，导致火灾的原因竟然是这屋主为了做馒头用电热毯发面而引发的。因为发面要很长时间，屋主让电热毯就一直通着电，结果引发了大火。消防队员呢将大火扑灭，所幸未造成人员伤亡。无独有偶，四川自贡市有一住户用电热毯包住容器发酵醪糟，结果引发火灾。大火将一位94岁的老人困在屋内，
幸好消防人员及时赶到，用棉被裹住老人，将他背出火海。发酵需要温度，天冷呢，用这个电热毯来帮助升温，这真是把电热毯的暖图发挥到了极致。只不过这些用法太危险了。电热毯它是铺平来用的，你把它当一个东西，把它包到一个包起来的，这样去用的话呢，这里面牵涉到好的问题，你知道吧？比方说产生了涡流，产生涡流就会造成什么的？局部电流过大，它会烧断的。电热毯主要是给人体提供一个温暖环境，正常情况下它是平铺在床铺上的，我们不建议使用者将它用作其他的用途。不过电热毯的安全问题远不止于此。这是山东省淄博市，画面上躺在床上的全身缠满绷带的这个人叫小张，他只能够仰面朝上平躺，而造成小张如此悲惨境遇的罪魁祸首就是一条电热毯。多活一活啊，引起一个全身疼痛受伤，总面积都要达到60%以上。小张的家人说啊，由于宿舍没有取暖设备，小张呢就应急从家附近的市场上买了一条电热毯，没想到小张买到的是一床劣质电热毯，只用了2天电热毯就起火了。眼下市场上电热毯的品种繁多，但是呢，由于电热毯构造简单，生产方便，一些小厂非法生产，造成了电热毯质量良莠不齐。那么事关电热毯的安全因素有哪些呢？电热毯的安全性能关键是在发热元件，这个发热元件呢，最早期的是用单丝，它没有任何温度控制、过流保护以及时间设定，长时间通电很容易引发火灾，那么现在已经淘汰了。那安全的电热毯应该采用双丝螺旋发热线，并具备温控调节、时间设定、过电流保护等相关安全控制功能。双丝螺旋发热线呢，是由里外两条电线组成，一条发热，一条感温，中间呢有一层特殊绝缘材料。当电热毯的发热线异常高温时啊，它的传感装置呢会自动切断电源。然而非法厂商为了以低价盈利，不惜采用已经被淘汰的单丝发热线，这就是导致电热毯安全事故的重要原因。不过发热线呢是缝制在电热毯的里面，肉眼看不到。那在选购的时候，如何来识别双丝螺旋发热线呢？作为一般消费者，可以通过手感触摸，单丝的呢，它线比较细，而且比较软，很单薄，所以我们尽量要选择发热丝比较粗、比较硬、配有温度控制器以及时间设定这些功能的双丝螺旋发热线。专家提醒我们，为了避免买到不合格的劣质产品，买电热毯啊，千万别图便宜，一定要买正规产品。第一，要买品牌，第二要去正规的大商场，第三要查验它这个产品生产的这个许可，产品的检测报告，国家认可的3C认证标志有没有，这是最主要的。3C 就是国家强制安全认证的英文首字母缩写，3C 标志呢是产品最重要的安全质量保障。我国电热毯产品呢，从2018年8月1日起列入国家强制产品目录。此后，合格的电热毯产品必须达到国家标准。除此之外，有关电热毯安全的问题还有哪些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江苏扬州高邮市的一场电热毯引起的火灾事故。火灾发生在一座商住楼的3楼，火势迅速向楼上蔓延。所幸啊，消防人员及时赶到，将大火扑灭。那么这电热毯是如何引发火灾的呢？电热毯没关掉，打开一个旧电热毯，我想试一试，一看电源还在亮着，那个通电了，回头我就忘掉了，我刚好就出去了嘛，我就忘了关。使用过旧电热毯是引发电热毯事故的重要原因之一，尤其长时间通电，那是非常危险的。电热毯的安全使用期是设定为6年，因为它要发热，电热丝发热过程中它会不断的氧化，第二个它的绝缘体增温以后啊，造成它的绝缘性变差，所以说超过安全使用期的电热毯呢，最好不要去使用。电热毯存放的时候难免需要折叠或者卷起来，许多朋友关心啊，这折卷究竟会不会对电热毯的安全性产生影响？关于这一点，国家标准有明确的规定。
国家对电热毯的出厂标准是要求电热毯的发热丝能够承受25000次的弯曲试验，而不出现断丝断线的问题。因此在不使用的时候，电热毯是可以折叠或者卷起来存放的。但需要注意的是，不能在折叠后的电热毯上压某些物品。我这里还要补充一句，电热毯通电后不能折叠，也就是说在折叠的情况下，电热毯是不宜通电的。电热毯的国家标准在防水防潮方面也有明确要求。电热毯的防水测试也是很严格的，我们使用的电热毯呢一般都是使用220伏，但在测试防水耐压时，需将电热毯整个浸泡在水中，然后再用3000到5000伏的电压做耐高压击穿试验，符合规定标准的电热毯不会有被高压电击穿的反应。专家表示，如今的电热毯国家标准已经很严格了，只要达到国标的电热毯，基本能保证它的使用安全性。当然，电热毯毕竟是带电的发热器具，安全问题啊，怎么强调都不为过。建议使用的时候还要注意以下几点：第一，像这个比较软的床，席梦思这类软的床，尽可能不要用这个产品，防止它凹陷的时候，这个线呢被拉伸，很容易拉断。比较硬一点的床，像木板床啊、中垫啊等等。第二个，你在上床睡觉之前提前一个小时进行预热，当它预热完了以后呢，人在睡在上面的时候啊必须要断电。第三，人走断电，这是一定要做到的，甚至你忘记，这都容易造成什么呢？容易造成意想不到的一些事故出现。最后我们还要提醒大家，电热毯有辐射风险，建议孕妇尽量不要使用。此外，像婴幼儿、不能自理的卧床病人以及行动不便的老人家也最好不要使用，以免发生安全事故。仔细挑选，科学使用，才能够让电热毯为我们带来安全的温度。希望大家都能多一份安全意识，过一个祥和放心年。如果观众朋友想了解更多生活安全相关信息，欢迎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放心吧生活官方微信公众号。俗话说得好，过年吃坚果，来年更红火。团圆佳节，谈笑间啊，坚果呢无疑是增添节日气氛的良品。然而坚果虽好，没吃对也有危险。湖南长沙的朱女士因为腹部疼痛难忍，来到了医院就医，没想到竟然患上了胰腺炎，血脂还偏高。经过检查啊，才知道这竟然和自己喜欢吃坚果有关系。朱女士表示，因为知道吃坚果的好处，每次啊上街她都会刻意在炒货店买上几斤，像核桃、瓜子、花生，这一吃就停不下来。有些说是老人家要吃坚果了，他说。这坚果不是都说营养价值高，吃了能够增强抵抗力吗？为什么朱女士反而吃出了胰腺炎呢？因为大量的坚果它的油含量很高，所以的脂肪含量很高，长期的脂肪含量高啊，造成了肠胃负担特别严重，胰腺的分泌胰脂肪酶，脂肪酶啊就含量要高，所以长期如果这样的话，会造成它肠胃负担，引起胰腺炎，甚至肠胃的一个会发生紊乱。好在治疗及时，朱女士病情好转，但是啊也给大家提了醒，吃坚果也要科学。那么这坚果应该怎么吃才更安全健康呢？吃这个坚果类啊，它是有科学的吃法。我们中国的膳食指南里面，我们推荐我们每天吃坚果啊，最好是在25克左右，开心果可能大概2克左右，如果是我们吃10克左右，就差不多是20克了。那吃核桃的话，大小一般中等大小，可能吃2颗，可能就差不多25克。另外，我们吃坚果类啊，我们最好是吃多种坚果。当然，现在有很多那种包装啊，就是25克，它是包装好了一袋，它就很多包括坚果类在里面，那这种是比较好。专家建议吃坚果除了要控制好量，还需要掌握好时间，最好是选择在早餐或者是下午茶两个时段，既能补充营养又不用担心长胖。专家还特别提醒，
坚果虽好，但并不是适合所有人，有这么几类人要谨慎食用。第一个呢，就是假如说这段时间腹泻的人最好不要吃，坚果的含油高，如果腹泻的人的话会加重他的腹泻。第二，对坚果过敏的人，我们有些人呢对很多的食物会过敏，那过敏的人是肯定不能吃的。还有一个就是小孩啊，我们要注意，因为坚果类啊吃啊就是要非常慎重，因为这些人吃的话可能会卡到吃到气管了。坚果并不是人人都适合，没有吃对的话，不但不会给身体带来帮助，反而会适得其反。那这坚果吃起来有讲究，挑选的时候我们也不能马虎。目前市场上的坚果呢，不仅品种越来越丰富，口味呢也越来越多，五香的、绿茶的层出不穷。但是无论口味怎么变化，只有挑选到新鲜优质的坚果，才能吃得更安全、更健康。那么坚果该怎么挑呢？我们就以坚果当中啊大家比较喜爱的开心果为例，来看一看大家是怎么挑选的。开心果的那可能就是比较白色的，就是开心果一般都是挑那种大一点的、亮一点的、白色的嘛。像我不太会挑的，一般都是看外表，看颜色比较白一点的，里面果肉丰满一点的。看来大家都喜欢外表亮丽、颜色偏白的开心果。那么开心果真的是越白越好吗？像开心果，大家可能第一眼觉得这个白色的会更好一点，看起来干净清爽，对不对？其实这种方法是错误的。像这种看起来很白的这种果，一般它是经过漂洗来的，因为漂洗过的后它就颜色特别真人，看起来很白，实际上吃起来嘛对人体还是有一定的危害的啊。我们选开心果的时候，我们一定要选它是不是粉色的原色果，因为颜色暗沉一点的话，它说明是原色果。然后第二个呢，我们要看它的开口，它的开口是不是自然开口，因为自然开口的果它的口感会更好，成熟度很高嘛，更香更脆一点。自然开口的果，对，它两边都是很真人的张开着的。但是鸡鸭果呢，它一定是只有一面是开着的，另一面没有那么开口，没有那么好的。第三个我们要看它果肉的色泽和圆润度，一般的正宗的就是说人外果的话，它的色泽一定是偏这种翠绿的，然后呢它这个果蒂啊是偏紫深紫色的，还有一点就是它的果肉很饱满很圆润，这就一定是好果。过年买坚果，大家不要只顾卖相好看，原色原味的坚果才是好坚果。在挑坚果的时候啊，我们还要注意些什么呢？挑选坚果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可以用手先焯一下它的干爽度，新鲜的坚果它一定是很干爽的。第二个的话就是闻一下它的味道，因为一般的是新鲜的坚果它一定是很香的，有果香味在里面的，不新鲜的话，成果的话它一定没有香味，然后有一点趴了味道。第三个就是说我们也可以品尝一下子，然后吃到嘴巴里呢是满口留香的，那一定是好果，是新鲜果。挑核桃、碧根果这些之类的坚果的话，我们一定要放在手上掂一下子，看看它的分量，因为分量稍微沉一点的话，那证明的果肉很结实很饱满，如果是很轻的话，那里面的果肉一定是干扁的。除了散装坚果，商场里啊还有很多已经密封包装好了的坚果，这种坚果我们又该如何来挑选呢？像一般的包装商品的话，我们拿到手一定要注意的就是，起码第一点就是它的生产日期是近期的。第二，我们看食品执行标准是否符合国家标准，像这种 GB 开头的就属于国家标准。再第三点就是它的生产许可证号，我们在网上是否可查。在这里提醒大家，坚果容易氧化，所以最好是密封之后放入冰箱冷藏，不但能够避免油脂氧化，而且还能够保持坚果的新鲜风味。快过年了，大家用心挑坚果，健康吃坚果，开心放心迎新年，好生活放心过。如果观众朋友想要回看本期节目全部内容，欢迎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放心吧生活官方微信公众号。今天节目就是这样，我们下期再见。